大家早安，第二天就是外面的样子，然后来喝点牛奶，然后住这里真的蛮吵的，旁边就是地铁在那边，地铁跟那个 JR， 然后又有南海线，所以真的超吵，然后加上说这附近好像救护车蛮多的，所以如果怕吵的人可能不能住这。天气晴朗，今天天气蛮好的，比昨天好很多的感觉，昨天阴阴的。南海电车的话，如果在 JR 新金工站的话，要这样走绕过去到后面才是南海电车哦。我现在要去南海电车搭电车，然后我会用到南海两日电车券，其实没有省多少，大概省300日币而已，所以可买可不买啦。那我今天是要去高野山，所以我会先从新金宫站的南海电车搭车到极乐桥站，再从极乐桥站搭缆车上去高野山，这样子是一段距离。但我本来可以搭直达车到极乐桥站的，但是早上太晚起来，便要搭到中途的桥本站再换车，就是这样。那我到南海电铁了，然后我是要搭一号线，再往高野山方面用这张两日券，9:32的这一班哦。车子来了，换车的话就在隔壁而已，非常快速。高野山这里好酷哦，车站旁边有卖那种树啊，还有食物那种，好可爱哦，超酷的。到啦，极乐桥，这个桥好美哦，搭了1.5小时的车终于到了。而且我发现这班车很少，一般旅客都是日本人，然后呢蛮少的，可能大家都跑去追樱花了，因为我现在是樱花季，现在刚好是东京比较满开的时候吧。转车过来只要3分钟就走到了，然后他就马上开了。我觉得他蛮贴心的，一出来就有电梯。他的站外面有卖一些小小的东西，然后还有一些文宣可以拿。那我今天要住的地方应该是往那个奥之院前方面的某一个站。是他的公车路线。我是要去莲花谷站。我现在到我住宿旁边的站叫莲花谷，然后司机在念站的时候，他会说 number 多少，就是几号，所以如果听不懂日文，应该也是没关系的。这是一个非常放松的地方，然后好热。我先找我住宿的地方到底在哪，我要先放行李，行李真的蛮不方便的。我今天住的宿房就是这个慈明院，等下走进去就可以到了。好安静，好舒服哦。我刚刚拖进来时就有工作人员就马上出来迎接，然后呢他就跟我说，因为我的住宿时间是3点开始，所以
他就先帮我把东西拿进去，就这样放在门口，然后他就说三点再来 check in 就好了。然后他会有一张小小本本，上面记载的今天住宿的名字，还蛮酷的。好，那我要去逛逛了。我先走去那个潭上茄篮吗？我不知道中文是不是这样，念错的话纠正我一下。我直接用走的，550公尺，因为在等公车真的太麻烦了，所以我就要走过去。这边很多豆腐的料理，可是我本人是不吃豆腐的，真糟糕。好，继续往前走，都没有人欸。大家都在世界遗产站前的公车站牌下车了，不然就直接到奥之院，就是最低那边有景点可以看，所以这路上就比较少了一点点。这里好漂亮啊，我真的好喜欢这种感觉哦。哎，敲钟啊，树，好喜欢这种宁静的感觉，好高的树哦。然后没什么人，好，结果我先到了金刚峰寺。哇，这个一望过去就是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，非常的有气氛。而且旁边那个树也是非常的点缀它，浅浅的木桥，哇！金刚峰寺为高野山真言宗总本山寺院，以记忆山地的圣地及朝圣路的一部分登陆世界遗产，可以买票参观日本最大的石造庭园盘龙亭，以及精美的画。这是他的参观的票券，大人1000块。我决定进去参观，因为都来了没有进去参观感觉有点可惜。然后他这边有提供拖鞋给你穿，可以往上走。这边还有轮椅可以出借，如果需要的话可以跟他们的窗口说一下。那他这里面是摄影禁止的，所以我就不拍了。我出来了，这是刚刚的拿到的票券，补拍一下。然后呢，我刚刚问工作人员，他是那个里面有屏风那种不能拍照录影，但是他有一个非常漂亮的庭院是可以拍照的。这个蛮推荐大家进去参观，因为比想象中还大，而且里面有非常非常多的屏风都可以看，然后还有很漂亮的庭院，所以有机会来到这的话，推荐大家进去看看。它这边街景都蛮漂亮的，我蛮喜欢的，就是有种涉及时空的感觉。我决定先来随便一间吃个食物，真的就是一般般的东西。好，然后直接进去吧。结果我点了炸猪排盖饭、猪排冻饭。我的猪排来了，开吃，出来了，前往下个地方。这边有一些小店可以逛，这边继续往前走。这一道感觉很长，但也蛮漂亮的。哇塞，超级大的，远看非常的壮观，好漂亮哦。而且这边旁边的树林都很高，这样子搭配起来超好看的。我觉得这栋啊已经是我目前看过数一数二大了，真的很大，现场看还蛮震撼的。我之前好像比较常看小的，好漂亮哦。结果我要推到非常的远才能拍到整栋建筑物啊，很漂亮吧。那如果要参观这个根本大塔的话，它是要付费的，500日币，然后进去不能摄影，要记得脱帽哦。
这间是金堂，一样是可以进去做参观的，也是要付费这样子。然后参观费一样是500日币。坛上伽蓝与奥之院被并列为高野山的信仰中心，而伽蓝是指佛道僧侣修行的场所。寺内共有19座建筑物，其中一座是高达48.5公尺的根本大塔。现在这个门啊是中门，我现在要往大门的地方走，然后路过会经过全家，这已经是我附近看到唯一一家便利商店的。然后再往前走，感觉是一个小公园的地方，然后有鸟居，好可爱啊！还有和风桥，快到了。然后这边右边有个补饭，这个我原本想吃这一间的，我记得我有查到那间，就后来随便找一间吃了。它就是卖那种锅釜的。那这里如果不想要走路的话，可以参考这个南海巴士的21号大门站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叫做大门，它以前是高野山的出入口，原本是建于1688年，结果后来火灾后1705年又重新建造了。那因为现在大家都是搭缆车上来的，所以就比较不会去用到这个大门了。它非常的大，很漂亮哦。那来看一下这边的地图，我刚刚是一开始是从这边38号慈明院我住的地方，然后这样一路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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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逛了金刚峰寺，然后呢逛一逛后再往前走，走到坛上伽蓝这边，穿过去后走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啊，走到现在的大门的地区。对，所以我等一下应该考虑直接再走回去吧，其实没有到很远啊，还可以接受。这边有个地方可以往那边拍，然后这是夕阳白雪大门，感觉美耶。它就是指下面那边。哇，那我们转过去哦。噔，大门在这里，然后上面有绿色的字高野山。那我现在要走回我的住宿地了，我想说用走的当运动，因为下班公车要很久才会来。结果我又回到坛上伽蓝这里了。我一直以为高野山会很冷，结果我快热死了，超级热。看来三月底已经是一个蛮热的天气了，今天这边大概有20度吧。那边有一进来就会有人拿鞋子给你穿，然后我们的鞋子就放在旁边的柜子。进来就是迷路的时间了，来找我房间。我住在这里的上面，这个楼梯再走上去这样子。这是我的房间，然后打开。首先，这边是可以放一下那个行李箱的地方，然后往前。这边就是我今天住的地方啦，超漂亮的。然后呢，他刚刚一进来就是介绍了非常多这里的东西，还拿了茶给我喝，还有小点心，可爱。然后这是他的一些小规范这样子。这边呢有屏风，非常漂亮。我刚刚一进来就是
除了先看到后面阳台，第二个就是看到这个屏风了。然后还有电暖炉，超级热。我刚刚一路走过来，真的热到爆，所以没办法开电暖炉了。还有副电视、小电灯、电话、纸笔之类的。然后对面呢有衣架。那睡觉的时候这边有那个床垫跟棉被，那我不确定是他会来铺还是我自己要铺，然后等晚上再说，因为晚上有个吃饭时间，搞不好他就那个时候再铺。还有附上一些毛巾、浴巾，然后还有睡衣，这个晚上我要来穿。啊，好，重点是出来这边有个小阳台，超漂亮的，对。他的小阳台呢，可以坐在这边用电脑。太好了，因为我昨天住的地方更没办法用电脑。好，望过去就是他的庭院。那他的庭院这边都是有一些樱花树，但是现在还没满开，所以就是没有了，好可惜哦。如果满开来住，应该蛮漂亮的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镜子，嗨。那我这个呢，这次住的这一间呢，是在日本的网站叫加朗订的。那它是一个人住的特别方案，一晚是12100日币，但是它是有含早餐跟晚餐的，然后它9点有门禁，就是不能进来了。它早上还有一个时间是可以早读吗还是什么的，就是早上的体验酷。它这边还有小庭院可以进去参观，它说可以自由的拍照，然后那边还有提供鞋子给大家，好可爱的。好，我要去庭院看看咯。他可以换上他的鞋子。一个小庭院，我的房间在那一栋这边最边边的，我觉得我还蛮喜欢的其实。然后可以继续往前，它就是一个庭院的概念。我刚绕了一圈，我真的走到快迷路了，怎么这么难认啊？它其实弯弯绕绕的，很多个地方，比我想象中大非常多。我刚刚逛了一圈，然后呢，我去跟他要 WiFi 密码，结果他说只有这个休息室可以用，所以房间是没有 WiFi 的。所以我先坐在这边滑一下手机好了，因为我这次网络没有买吃到饱这样子。哎，我刚刚去便利商店买了第一个这个水，然后洋芋片跟一个午后的红茶的奶茶，真的，这个我等一下再吃。我的饭来啦！哇！这个是精进料理，就是素斋，就是修行的人会吃的饭。然后刚刚他会先敲门说可不可以准备饭了，然后你说可以后，他就会送来这样子。然后吃完后再打他们的电话，他那边有一个绿色的按钮，就可以打到柜台，然后跟他们讲吃完了这样。我刚以为是要在旁边的桌子上吃饭，结果原来是要这样吃啊，结果他把那个桌子移到旁边，所以要跪着吃饭。哇，这个角度喜欢。那我刚刚吃完饭后打给他，他就来收拾餐具那些，然后就顺便帮我准备床铺。那我现在晚上出去是为了看我们早上去过的那个潭上茄兰，然后看它夜间点灯的样子，要走过去差不多15分钟吧。发现晚上好黑哦，黑就算了，还有点冷，跟早上不一样。我错了，我等一下回去就用那个暖炉。看得到星星哎，哇！